军出击。谁前男友？我没有前男友。把他封了，让你送飞机。我十二层征服者，闪现一个屏，好疼。我帮你喊吧。没事，我忘了。哎呀，回家。他往里插眼了吧，应该是。来不来一个耀光呢？先来个耀光吧。有些兄弟不知道为什么卖饼干买药啊，给他解释一下，给他稍微解释一下，可能有些兄弟没有带过这个饼干。没关系，哦，我跟不上你的手速。等我教你玩玩猴吧。哎，我就凉快些，你不跟我打。谁的电刑啊？他带的电刑啊，行啊，老弟。死，漂亮。这个可以。直播没法看了，改天见。咋的了？我就这样式的直播你还不看？把他给拽回来，今天谁也不用下车啊，今天谁也走不了。上车了你就别想下去了。你在等什么呀？我等个药。吸不吸？特别吸。
我发现我补刀好厉害啊。不说话的时候补刀确实挺稳的。差两百，再杀他一波吧。哎，他升了，没事，能打。不打的话，我们就是吃馅儿。哎，你给前男友吃鸡。谢谢前男友的黑金啊，感谢感谢。咋还没封呢？快点把封了！哎，我这炮车不能丢啊！没事啊，走位。哎呀呀呀呀呀！走位，没事，我能走位。快走，走位，疯了吧这是啊？啊？干嘛？这是怕我们钱不够啊？这回我们的钱够了啊，可以接受。哎，这蓝你有了，我拿一个吧。嗨，小气鬼，小气鬼，真小气。这么小气会没有朋友的。小气鬼。哎呀呀呀呀。大闹天宫。没错，他的 R 确实叫大闹天宫。跟不上你的。没，我多教你玩一玩也慢点。以后等我不行了，你就可以来解说了。你不会不行的，你不许乱说话。呸呸呸！好，呸呸呸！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兄弟们。谁到了也不知道为什么就不行了，啥也没干啊，那勾留一波正常。看看这把来个什么鞋啊，铁板鞋，水银鞋，
哎，他打峡谷。等一下啊。哎，飞得好远啊。算了，不追了。哎，厕所回城。装一个 E 一个大的天宫、一个 Q 拿下这个有点多。前男友来电话了，不是，牙医问我。问我有没有问题？蓝呢？其实我们应该出一个反甲，你知道吧？打他们的阵容。九头蛇反甲配个什么呢？配个死亡之舞就很好。啊？这摇不了啊！这卢仙刚才杀我是不是卢仙？别我看见你啊，卢仙！卢仙，千万别出来！可以上了！哎！哎哈哈哈哈！呀，刚才是不是？你也是帮凶啊，有你一份吧，我记得刚才、啊、走了，不打了。我有闪的，后羿一下。我是真没到，我有到我就反杀他们。银马马上到了啊。650。
把牙抽了，不能抽啊，那我得留着纪念呢。那牙给我害的可不惨呐、啊，像精神病似的，还给我横着长。疯了呀，这剑魔呀，这是零幺幺幺，其实应该让他杀一个幺幺幺幺。为啥你智齿不横着长？那我哪知道啊？可能俺俩物种不一样，像我这种混血儿，这牙长得都比较奇特。我是什么混血？我是满汉混血。我是西风石桥的混血。尿啊！啊！哎，差一点点。扣。他干啥去了这？有点脆呀、啊，其实不应该先出这个的，应该先出死亡之舞，再出个反甲就无敌了。差一个加油啊，肯定有了，放心吧。清洗会很疼吧？嗯，不行。啥呀？哎哎哎哎哎！哎呀哎呀！嗨呀！比早上大了是吧？我看看，我感受一下啊。
好像大了一点儿。少说点话啊！我要去发水借给你，然后晚上你就还给我。一波，他们技能全交了，我队友一个都没来，一波了。我已经想好了，如果你打人的时候，我就随便说了，反正也看不清你按的是什么技能。行。你刚刚有按 W 吗？啊。